小女孩天生又聋又哑，还缺失了一条右腿，但这并不意味着她被上天遗弃，正是由于听觉存在的缺失，才会更加依赖视觉或其他感官领悟的世界，从而在长期的生活中历练出超强的观察力。哪怕体重远超玛雅3-4倍的同学，她也只需一个动作就能让对方自乱阵脚。仰仗着这一优势长大后，她成了格斗家，残缺的右腿也变成击倒对方的招牌必杀技。可悲惨的命运并没有就此放过他，唯一的叔叔竟遭到浪人暗杀。叔叔临死前似乎有重要的事情要说，只可惜老天没给他这个机会。之后，玛雅接管了叔叔的运动服黑手党，绑架了贪婪假扮浪人的凯特和知道浪人下落的鹰眼。可玛雅并不知道，其实鹰眼的另一身份就是曾经的浪人。而为了给凯特洗脱嫌疑，鹰眼不得已说出浪人早已被黑寡妇杀死，毕竟黑寡妇已经不在了，死无对证。可玛雅不信他的鬼话，死掐住凯特为要挟。此刻鹰眼却磨碎胶带逃脱了，不过他很快就被玛雅堵截住。没有弓箭的鹰眼好比毒枭没有了毒品，壮年雄狮被牙医拔掉了牙齿，甚至他的子孙根都差点被对方踩爆身。力量悬殊的情况下，鹰眼被打出了耳屎，不对，是鹰眼的助听器。这一重击竟打得鹰眼怀疑人生，勉强爬起身，一边逃跑一边寻找着弓箭。但拿到弓箭，他并没有要了玛雅的小命，只是将对方钉在了墙上。想必当年杀死他叔叔的事另有隐情。看到其他人的蜂拥而来，鹰眼又开始了耍帅表演，摆出了他的经典招牌动作，一箭射穿看守的耳朵，解开了凯特的束缚。而凯特平时并没有吹嘘，随后他便与一只耳看守大战在一起。鹰眼也开始收割着帮派小弟的性命，那离弦之箭仿若死神的镰刀，瞬间让敌人在犀利的攻击中倒下，一箭接着一箭收割着敌人的性命。每一支箭都像是来自阎王爷的催命符，没用几秒钟对方就死伤大半。趁局面还能掌控，鹰眼准备带凯特离开。由于没了助听器，两人的逃跑之路全靠默契。很明显，在默契这一块，他们是一点默契也没有，沟通全靠比划的逃亡实在是让人心急。接下来我们将看到很多鹰眼的奇葩新阵容。